Hello， 大家好，这里是好玩长姿势的 DIY 汽车养护节目《撸车师兄》。大家现在听到的这个吱吱吱的声音，相信绝大多数车龄5年以上的老哥一定不会陌生，这就是来自汽车发动机传动皮带的声音。其实你没有听过，如果你不及时更换检查传动皮带，你迟早也会听到。那么我们今天就来聊一聊造成传动皮带噪音的几大原因，以及这些原因背后的隐患。这个声音可不一定是更换了皮带就能够解决的事儿。首先，发动机的传动皮带主要作用是将发动机的动力传输到各个主要的部件，例如水泵、发电机、空调压缩机、转向助力泵。它主要是由橡胶和纤维线制成。那么既然是橡胶制品，长期又在高温的环境下工作，那么第一个面临的问题就是老化，这也是传动皮带发出噪音的首要原因。普通家用车的皮带寿命大约在5年或者8万公里，这个数字已经是它的一个极限。如果超过了这个极限之后，80%的皮带都会开始发出吱吱吱的噪音，这也是提示你需要马上更换了。如果皮带老化断开，水泵将失去动力，无法将冷却水在发动机内部循环起来，就会直接导致发动机的高温，严重的情况下就会导致发动机直接报废。所以，如果你的皮带在5年或者8万公里都没有更换过，那么还是赶紧去换换吧。发动机传动皮带噪音的第二个原因就是杖颈轮松动。如果你经常打开空调压缩机的那一刹那，或者在转弯的那一刹那听到了皮带发出的吱吱声，那么就说明你的皮带杖颈轮出现了松动。杖颈轮主要的作用是调节皮带的松紧度，以保证皮带不会打滑。这根长的螺丝就是杖颈轮背后的杖颈螺丝。如果它出现了松动，那么在一些部件突然发力工作的一刹那，就会造成皮带的打滑，那么就会出现吱吱吱的声音。这个时候你就需要去检查一下你的杖颈轮了。发动机传动皮带噪音的第3个原因就是皮带定位盘的偏移。大家可以看到，这些皮带盘和皮带都是有沟槽的，这样能更好的让皮带盘来稳定住转动的皮带，所以这些皮带盘都是在同一水平线上的。但是如果某个皮带定位盘偏移了，在它上面运行的皮带就会和这些沟槽产生挤压，从而形成持续的吱吱声，并且会加快皮带的磨损。那么如何检测传动皮带的吱吱声是以上3种原因的哪一种呢？其实很简单，只需要在传动皮带发出噪音的时候，往皮带上喷一点点水。如果这个噪音马上消失，那么就说明是皮带本身老化的问题，就是我们刚刚所说的第一种情况。但是如果在喷水之后，这个声音并没有消失，那么就说明是这个皮带盘发生了位移。那么你就需要检查每一个发动机的皮带盘部件了。如果在喷水之后，这个吱吱声反而更大了，那么就是刚刚说到的第2种情况，杖颈轮的松动。这个时候你就需要调整你的杖颈，让它重新回到正常的松紧度。在下一期撸车实用的节目中，我会动手为大家演示如何更换皮带，以及如何调整皮带的杖颈度。这一期不演示的原因，主要是因为我买的皮带他妈还没有到货。如果这个视频能让你找到车子吱吱吱的原因，那么请把它分享给你的朋友。如果你想获得更多自己动手保养汽车的姿势，请搜索关注撸车师兄，每周3更新。我们下周再见，拜拜。